江州重别薛六柳八二员外，刘长卿。生涯岂料成幽照，世事空知学醉歌。江上月明湖雁过，淮南木落楚山多。寄身且喜沧州近，故影无如白发合。今日隆中人共泣，愧君犹遣甚风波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多年沦落的生涯，谁知竟得到天子的厚恩，世间万事我都已参破，只想学醉酒狂歌的古人。江上的月色分外清明，湖雁从夜空飞掠而过，秋风吹起，淮南已树木凋尽，楚地山头的落叶想必更多。且喜暂时可以寄身的地方，在那沧海近旁，对着明镜来回照应，萧萧白发突然的令人心伤。如今你们同我都已经老去，都一样是这般步履隆中，你们还叮嘱我要留意风波险恶，真叫我深深惭愧，无限感动。再读一遍：江州重别薛六柳八二员外。生涯岂料成幽照，世事空知学醉歌。江上月明湖雁过，淮南木落楚山多。寄身且喜沧州近，故影无如白发合。今日隆中人共泣，愧君犹遣甚风波。